高中生年纪轻轻肺栓塞，竟是因为这种原因。十几岁的高中生，有一天体育课的时候，他肠道停不下来，做了一系列的检查，怀疑一个叫做肺动脉栓塞。为什么十七岁的人会发生所谓的肺动脉栓塞？最后真的有一个抽血是明显的异常，叫做蛋白质 S 缺乏症候群。蛋白质 S 它是抵抗血液凝固，你没有这个东西的话，你血液就很容易到处凝成一块。这个弟弟一辈子都要去抗凝血剂。哇！今晚十点，东森综合台32频道，医师好辣。